呢是一个七月份的购物分享，那我所有买的东西呢都在这个大盒子里，东西还挺多的，那我们就赶快来介绍吧。我之前七月份的时候呢回国了，然后回来的时候就是在日本的机场转机时候买了很多东西，所以今天大部分的东西可能都是在日本买的，给大家来介绍一下。首先呢是这个安耐晒的小金瓶，非常的有名，大家应该都知道吧，这个涂改液式的，我之前一直用的也是资生堂，他们家是蓝色的那一瓶，不知道有没有人知道，这个非常火，一直都但是没有用过，这次买来试一下，如果好用的话跟大家分享一下。除了这个小金瓶涂改液式的呢，我还在机场买了一个这个他们家一种喷雾式的，我觉得喷雾式的呢像比较适合懒人用，就是喷在身上啊，或者是你补妆的时候这样喷在脸上，我觉得都挺方便的。我这次在日本的机场呢还买了这个很有名的这个雪肌精的这个乳液两个套装的这种，然后我之前的那个乳液就是一小瓶的用完了，就又买了两个这个雪肌精的，这个就夏天用非常好啊，就是可以美白的速度很快，如果你要是坚持就是雪水和乳液每天一直用的话，就不会变黑，如果要是冬天用的话呢真的白的还挺快的。然后给大家介绍的是在索菲娜的专柜买的三样东西，那给大家现在来一一介绍一下。首先第一个呢就是这个索菲娜家非常有名，在日本排名第一的这个控油妆前乳，它这个妆前乳呢是打开盒子，右边这个盒子是一个妆前乳，然后左边呢是一个这个小盒子里面放的是一块粉扑，就是它专用的那个粉扑，说是用这个粉扑上完的那个就是打完的妆前乳呢会非常的清透啊什么的，我来试一下。然后我买的是这两个东西，这两个其实是一套，其实我之前只是想在索菲娜家买他们家很有名的这个妆前乳，没有说想买其他东西的，然后我就看到了这个就摆在柜台上非常的美，然后我就忍不住要把它带回家。其实这个东西打开呢它只是一个盒子，它里面什么都没有，是空的，是长这样的，这边是空的，然后这边有一个粉扑。它这个其实卖的这个里面的这个要装的东西是你自己要去配的，然后它要搭配的呢就是他们家就是同样是刚刚我说的这个妆前乳，同样这一个系列的一块这个粉饼放在这个盒子里，是一个这样粉饼，这粉饼好像是叫什么柔亮持久防晒粉饼，然后它这个确实就是有 SPF 指数的，叫它这是有 SPF 25 PA 两个加，然后它这个在日本也是排名第一的，然后我就买回来试试看吧。因为这块粉饼的这个盒子实在是太美了，它其实平常不是长这个样子的，现在好像是他们家什么活动，然后就出了两个颜色的这种限量版，一个是这种粉色渐变的，还有一块是那种粉蓝色渐变的，两个不同的但都是限量的，然后回来试一下。然后我是在 GS 他们家买了一块这个腮红，也是限量版的包装， GS 家的腮红就是很少女心的那种啊，就大家喜欢。它这个限量版的包装跟这个盒子上的是一样，是这种红蓝这种小碎花的，然后大家都应该蛮熟悉的，这里面带的是一个这样的刷子，腮红刷，然后盒子是长这样的，打开之后的这个颜色看得到吧，是一块四色的，这个它还有就是跟它颜色很相似的还有另外一块，然后它同样也是限量版，包装跟它这个不太一样，是红蓝条，那块也很美，不过那块就是带珠光的，然后一闪一闪的腮红，我还是比较喜欢那种比较雾面妆感的，所以我买的是这一块。这一块的颜色呢就是涂在脸上就是会就是那种比较少女色的那种非常亮丽的颜色，这是一块玫红的橘色的黄色的和粉色的拼接在一起的，
它这四块颜色呢，你可以就是分开来用，你也可以就是把它混合在一起用，反正粉质很细腻，就很好用吧，主要是包装很。然后呢，是我在日本机场的有一个非常小的药妆店，但里面有不少东西，然后我就淘了一些回来，包括刚才这个安耐晒的小金瓶也是在那个药妆店里买的。我买了一个就是这个大家都很熟悉的玻尿酸的这个面膜，红色的这个就是强力补水型的，这个应该是。然后买了一个肌美精 3D 美白面膜，买了一个这个蒸汽眼罩，这个我买的好像是薰衣草味的，对，薰衣草味的，就是比较能在帮助你睡眠的这么一款。然后我还买了两个药，一个就是这种喷鼻炎的，一个就是治鼻炎的，就是放在鼻子里边一喷一喷的，就是很就是出门方便携带的这种。还有一个就是夏日蚊虫叮咬的一个这种药膏，这个很好用，我当时是在国内的时候被咬得很厉害，然后在机场的时候就整个手都肿了，然后我就是要临时先买这么一个药膏，我就在药妆店里买了，买完之后用了没有一两天那个肿就消下去了，然后当时整个就是手臂这一块都是紫色的，没有两天就消下去了。这个东西还挺好用的，而且就是止痒效果非常快，就是如果大家喜欢的可以让代购帮你们买一下，我会把名字打在下方。我还买了一个这种可以戴隐形眼镜平常用的这种眼药水，就是治疗红血丝啊，眼睛干涩都非常有用。它这个其实这个牌子的这种系列其实有很多个样子，但是功效都差不多，我就买了一个这种粉色的，因为很好看嘛，放在包包里就粉粉嫩嫩的。然后在国内过来的时候还就是带回来了两盒面膜，放在行李箱里都被压扁了。一个就是这个水光三部曲很有名的，我大概就先我之前没有用过，然后我在店里有上，但是我没有用过，我就现在大概用过一片两片，我觉得补水的效果还蛮不错的。然后我就觉得这种三部曲的形式啊，一片我觉得带出去旅行很方便啊，就是有精华呀，有清洁，然后是一块面膜，就是你出门的时候就是基本上可以不用带每什么东西了，每天晚上一片面膜然后就可以啦。然后还有一盒面膜也是国内现在非常火的，是这个韩国春雨的面膜，这个面膜也是补水的。然后这牌子呢可能有人不知道，它就是一个爸爸给一个小女孩设计的，这个爸爸他本身就是学这种化工的，然后他女儿的皮肤就不太好，就是为了给他女儿治疗吧，然后发明了就是创立了这个品牌，所以这个品牌标榜呢就是纯天然，没有任何添加物，没有任何香精化合物什么的，所以就是非常安心使用。但是我用了一下，我觉得补水效果也是蛮不错的，但是跟水光比起来我觉得还是它的效果比较好。但是这个面膜既然是纯天然的嘛，我觉得用起来更放心一点，所以我还是会坚持用。然后这次在国内还带过来了两，就是买了一个这个赫拉的这个气垫 BB， 我之前就一直有在用，然后之前那块用完了，我就又买了一个，就是一块 BB 霜再加上一个这个替换的芯儿。这个赫拉的 BB 大家都应该很熟悉了，我就不多说了。然后其他的呢就都是我到了美国之后买的一些东西。首先呢我在丝芙兰买了一个这个，这叫什么 spray foundation， 就是这种喷雾型的，这个上了有一段时间了，应该有的人知道它。对于这个喷雾型的这个 foundation 呢，就我看就是很多 YouTuber 介绍，但是对它的评价呢就都不太一样，有的就非常喜欢，就非常喜欢它的妆效，就是说外面没有一款粉底的妆效是跟它是一样的。因为这个 BB 霜啊
不是 BB 霜，因为这个粉底呀、啊，它是这种喷雾式的，而且它的喷头是经过特殊处理设计的。它这个上面写的是 Air Flash， 它就是有一种那种用 Airbrush 那种刷子，就是在脸上涂出来的效果，就是很轻薄、很清透，然后就是水水润润的那种感觉。它就是想打造这么样的一个妆容，但是很多人又说。就是除了一些就是觉得它效果很好的人，就是也有就是觉得不好的人说它的妆感不是说像想象中的那么好啊，或者是脱妆还蛮严重的，持妆力不强啊什么的。但是我对这个粉底嘛，觉得还是很新颖的，我想自己买来试一下，然后我之后呢应该会给大家用这个粉底拍一个那种测评，就是做一个全天的测评，看一下到底是不是像网上那种说的它的妆感非常的漂亮，没有任何一款粉底能够代替，还是说它真的是那种就是设计的理念不错，但是做出来的效果持妆啊不是很好啊什么的，我会给大家再持续更新的。然后我在网上买了一个这个，就应该很多人也知道，这是一个明星产品，它是不是美国的，它是澳大利亚的一个牌子，就是个 Blackmores， 好像是叫奥加宝吧。它这个也是一个纯天然的微液面霜，就网上很火，因为它有一个名字叫做冰冰霜，就是很多人就是因为叫它冰冰霜，就是说很多人都说就是这个微液面霜是范冰冰每次出国都要就是大量买回去的那么一个面霜，所以它就非常火在国内。然后我就买来试一下，就据说它的效果可以就是跟那个切尔氏的那款莲花面霜相比，因为都是高保湿类的，然后无色无味嘛。具体怎么样我试用一段时间然后再给大家说。然后买的是几个开价的产品，一个是这个美宝莲的这个Better Skin Foundation， 这个出了，这个也算是新品吧，但是出了有一阵时间了，就是很多人也都试用过。那我就是他们说效果不错，然后我就买来试用看看。它这个的名字其实叫做 Super Stay Better Skin， 然后是 Skin Transforming Foundation。它这个就是说，你在脸上擦的时间越久，然后越能让你的皮肤变好，这么一个感觉。它上面有写 Improve skin's look in 3 weeks， Reduce appearance of spots。 就是说在3周之内，如果你就是连续用这款粉底的话呢，它会改善你的肤质，像你脸上的那些泛红、暗沉、血丝都会有一些改善，还蛮神奇的。我来试用一下，给大家可以拍一个测评，然后连续用一段时间看看它是不是真的这么神奇，可以改善你的肤质。然后买了一支这个 Fit Me， 就不用说了吧，这个 Concealer 我买的是02号，之前的那支回国的时候被妈妈拿走了，然后就又买了一支。然后买的是一支这个 ELF 家的 Makeup Remover Pen， 这个之前那支用完了，然后我就又买了一支。可能国内的人对这个不太熟悉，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Makeup Remover Pen 它就是一支笔状的，是长这样的，就是一支笔。它这个的作用呢，就是说在你化妆的时候有一些没有涂抹好的地方啊，就尤其是眼妆，类似你的睫毛膏啊，尤其是你的眼线啊，就是没有画好，你想把它擦掉的时候，用这个呢就真的非常的方便。因为它的头这种尖尖细细的，大家看到没，尖尖细细的，然后尤其是在你涂你的眼睛这一块，尤其是眼尾啊或者是眼皮上方没有画好的时候呢，你轻轻的点一下，然后它就能吸收在里面，然后你再蹭一蹭它就没有了。如果你要是用那种棉棒的话，第一棉棒上面它有很多的那种就是棉丝，它容易挂在你的眼妆上面，就有的时候会弄得非常脏，而且就是那个东西头就是前面是圆圆的，也蛮大只的，就是尤其是像比较细节的一些地方它可能就是顾不到，所以用一支这种里面比较专业带有这种卸妆水的这种笔，我觉得还是蛮好用的。然后最后是两个 NYX 家的东西，一个呢就是这个
也最近卖的非常火的 NYX 家的这一个六色的修色盘，它叫修色盘吧，因为就是它上面的这四个颜色呢，就是用来就是修正你皮肤的一些颜色的，后面这两个颜色才是 concealer， 就是一般的那种就是遮瑕，上面这四个颜色像这个黄色呀，它可以有提亮的效果，然后绿色可以遮盖你皮肤上的一些像鼻翼两侧或者是脸颊的泛红啊、红血丝啊什么的，然后这个桃粉色的这个是可以用来就是遮盖一下你比较就是轻微的黑眼圈，然后紫色的这个尤其对于我们亚洲人特别合适，就是用来就是遮盖一下，尤其是我们 T 区下面这一块这种暗沉啊什么的，就是泛黄啊、暗沉啊什么的，就还挺好用的。至于它的效果嘛，因为是新的，我还没有打开试过，然后试过之后再给大家说一下。不过据说是还蛮好用的，可以跟大牌的那个媲美。就是我之前有给大家介绍过，我平常用的是那个 Tarte 的那个圆的那个修色盘，里面是五色的，但是那个修色盘里面就是最最最设计不好的是它没有这个紫色的，像绿色呀、黄色呀、粉色啊这种的它里面都有，就是没有这个紫色的，所以我这次买了 NYX 这个盘来试一下。最后要给大家介绍的是这个 NYX 的一个眼影盘，这个眼影盘呢就是看大家因人而异，有的人就觉得颜色可能就是对于大家来讲太跳了，但是它放在柜台里啊，就是这种彩色的，我就一下就被它吸引了，就一定要买回来试试看。我给大家打开看一下，它这上面是有16个颜色，然后有珠光色的，像这个呀、这个呀、这个红色的、这个绿色的，它都是带有一些珠光的，然后也有一些是雾面的，然后它的粉质非常的细，也不容易飞粉。就 NYX 他们家的眼影算是他们家的明星产品，无论是盘的还是单支的眼影，都是就是以它的价格来说，它的粉质都算是不错的。给大家稍微试两个颜色，一个蓝色的，一个绿色的，我只是稍微擦了一下，然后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上色度、饱和度还有它的粉质都真的是没话可说。就是对于这个颜色嘛，就大家可能觉得颜色太跳了，其实配合一些就是夏日里的那种不同颜色、不同色调的彩妆，我觉得其实还是蛮实用的，以后有机会的话可以拿这个盘做几个就是眼妆给大家看一看。最后要给大家介绍的呢是一个保健品，就是美国这个非常有名的这个 GNC 的保健品，我买的是两个鱼油，这个鱼油呢算是他们家新出的吧，就是也是这种 triple strength fish oil， 就是也是这种就是 triple 就是算是三倍功效的这么翻译吧，就是有三倍功效的这么一个鱼油。但是它为什么是新品呢？因为它是这个迷你版的。我觉得鱼油对女生，就是很多女生来说，它的大小因为颗粒都非常的大，就是你吃的时候经常会卡在喉咙里。但是它这个 mini 版的呢，就是它的大小大概就这么大，这写的是 actual size， 它就是有这么大，拿出来看一下，它的大小就只有这么大。那对于女生来讲呢，我觉得就非常好，往下就是吞咽的时候就不会有卡在这里的那种感觉，我觉得这个还蛮方便的，然后我就买了两瓶每天坚持吃。好了，以上呢就是我七月份的购物分享，那希望大家喜欢我的这支视频，我也会就是陆续更新我之前有跟大家说过的这个粉底的实测，那希望大家到时候多多关注。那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呢，别忘了在下方给我点一个赞并订阅我的频道哦，拜拜。那跟刚刚粉红色的这一瓶对比一下，这一瓶的保湿效果呢会比较强，适合秋冬季使用，而粉红色的这一瓶呢控油效果比较好，妆感比较薄，
比较清爽，那适合夏季使用。接下来给大家介绍的呢是这一款 Too Cool for School 家的清爽保湿精华 BB Cream， 那听名字就知道了，这款 BB 霜里面呢含有超过50%的保湿精华，保湿度呢非常的高。